为啥？啊，我先吃。你等我一下，我去拿点东西。我老我。我不知道，你等我一下嘛。你等我一下，我去装点饭。嗓子了，好久没吃猪脚了。今天我早上想怎么吃？加油！不要动作，小鸡鸭了，把你逃了。王八起错了。啊，这说的太屁了。你让我看看你。别动事了，继续说。花椒色米。小头发，看我的！别了！鳄鱼开始宣布你们了！信我的没有错吧？这个好多细胞，我来，要不要？你就几口蛋吧。死进屋里300年，里面肯定有肉。上面卷了吗？水果饭前说真话。吃饭了。来，看你说成啥样？吃点肉。吃啥成啥，多吃点。总是把影子抓完了，我把你关掉。站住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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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谁先动手谁洗碗。别抢，今天已经有人洗碗了。
วยระเบิดนี่มัน一点都不把我放在眼里啊！你可能跟我来嘛。好呗，这个硬菜，从字面上分析，这个菜肯定不一般。杨老板，你要不要？不要。这个是多丢，主要是上面的小米很好吃的，知道吗？你试就知道了。还可以啊。看了。这个臭不拉几，真没看过好样，黑丝。这碗我就听了，臭不拉几是你的，吓到了真的是。这个简直太没样子了，这就是。完了你。只有教你小孩子来了，吃饭了。好吃事情。看你最近瘦的啥样了，来吃去。过年大鱼大肉吃多了，是有心难的。你吃。哎呀，我最近在减肥，矫情。你病了？你这小子肯定是病了。大伙真不要。我都该不来了。不教我都教。这样真的好吗？